分享一个我做了很多次的肉酱，我平常都会多做一些，放在冰箱冷藏，可以放1个星期左右。煮点清汤面啊、清汤粉啊、拌面、拌粉啊，加进去吃，特别是做早餐的时候特别的方便。这个是伤肥肌瘦的前腿肉搅成肉泥，然后你油可以多放一点点，然后把这个肉末一定要热锅冷的下锅炒，用中火去慢慢炒，给它炒干至没有水分了，就是炒至没有一点点的水汽，它才不会腥。像这个样子，油变得很清亮的样子。我这个郫县豆瓣酱是不会辣，也没有添加剂，加1勺进去。家里有黄豆酱啊、普宁豆酱都是可以的，加2勺进去，先给它炒一炒，把这个酱炒香了，把红油给它炒出来。接着加入3勺的生抽，1勺老抽，不需要放盐了哦，因为豆瓣酱的味道够咸了。再加1勺白糖，接着再加入8角、桂皮、香叶。因为我女儿不喜欢吃到姜末，所以我用生姜粉代替。生姜粉你可以多加一点点进去，它可以去腥。再淋一圈花椒酒，也是去腥增香的。接着把这些调料都翻炒均匀了，给它炒香。接着我稍微给它加了点热水进去，给它炖煮了10分钟左右。炖煮完之后，它这个肉末会更香、更入味。煮到它没有一点水分，只剩下油的时候就可以了，真的很香啊，朋友们！多做一些，可以放到冰箱冷藏，可以放1个星期到2个星期左右。平常煮面、煮粉啊、拌面、拌粉啊，你给它加1勺进去，那是非常非常好吃。做早餐的话，那是非常的方便，而且又好吃。